野营不是什么特别活动，也不需要周密计划再出发，更不需要准备齐全才能动身。对我而言，跟唱歌一样，那是生活，也是日常的一部分。不需要舞台，不需要麦，手上有吉他，桌上一张舒服的椅子，有一张能躺的床，只要一个瞬间，一个起心动念。在钢铁猛兽、水泥森林间穿梭，跌落谷底，混乱、拥挤、川流不息。10多年来，已经逐渐习惯城市的我，在虫鸣鸟叫、鹅卵石边的溪流，走下山坡，清幽、静谧。绿意，不管多久，我还是喜欢大自然的我。
踏上雨后的泥泞，路旁芒草扫过手臂，缓步下坡的声音，踏上鹅卵石的频率，组装支架的金属交集，拉开防蚊布的韵律，风吹过的轻柔瘙痒，溪水流动的模糊低影，甚至比蓝牙音响还立体。两种截然不同的环境都是台北的样貌，一如两种截然不同的我，也都是潘俊佳。同一套行囊，从家里到山里，从繁忙到安静，同一张椅子，承载了我的低落、疯狂与惬意。在慢慢将座椅从无到有组装完成的过程，既舒压又宁静。坐下来之后的放松感，让野外山林就像家里。我很擅长一步一步把东西构建成型，这个过程
能让我放空脑袋，提醒我唯一需要的就是我自己。每一个支撑架都能简单的拆卸再组装，就像做音乐，每个阶段都要清空思绪，不定型才能打破既定的框架跟规律，然后慢慢的找到专属于自己的形状。我们都像在追求便利的工具，同时要轻便又坚固，但也都脆弱又顽固，必须在正确的环节上安置正确的卡榫。在户外是居家生活的延伸，在室内是城市野营的人生。生命跟做音乐一样，都需要休止符的暂时停顿、留白或倒退一步，都是为了稍作休息后的义无反顾。